那接下来我们请民主斗阵副总召吴峥来表示他的看法请。大家好，我是民主斗阵的副召吴峥。那因为就是我们在座有这个社民党跟绿党的朋友嘛，那很可惜今天时代力量没有派代表来。那不过因为像我们这个民主斗阵不是像他们这样政党这次直接投入这个选举里面，所以那我可能今天就讲一些我对于这次勇于挑战明年选举进入国会朋友的一些我自己的心得跟期许啦。就是我最近有最近其实也在想这件事情，就是说，那我们因为今天题目是说我们需要怎么样的立法委员，那我其实想讲一个我觉得说立法委员或者说政治人物很重要的特质。那但是这个我要讲的东西是很老掉牙，是很传统的，对，不知道大家会不会等下吐我槽？对，那我想强调的说就是良心这件事情。好，对，大家一讲出来就是大家觉得这个真的有够老掉牙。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就是因为其实我最近在想，就是说我们无可避免的，你说你当一个立法委员，你当一个政治人物，你要面临到妥协这件事情。那以前有时候有一些政客讲出来，我们去妥协，我们觉得这个有点有点肮脏，有点脏字的感觉，好像你就是要出卖我们利益，你要在密室协商，要干嘛？但是我们回到这个政治这件事本质，它是一个分配利益的过程。那每个人在不同的位置上有不同的利益，那所以大家会有不同的本位。那你在进入到国会一个国家的中枢的时候，你无可避免要去调和这些利益上的冲突，所以一定会经过一个妥协、一个交换的过程。那但是怎么样的妥协是可以接受的？怎么样是说我们觉得已经到了肮脏程度？这个其实就是要很多时候需要取决于一个政治人物自己内心的他能不能把持住他的判准。那为什么我们常说推动法案或推动改革？那会用"推"这个字，就明显，其实这个意味就是说这是一件难做的事情嘛，这是一个它原本不会动的，需要特别我们去 push 它。那如果说我们期待现在去参选的朋友们，他们不是只是未来要成为政客，而是要成为一个政治人物，甚至说政治家。那当然，我们期许他要去做难做的事情。什么是难做的事情？可能，因为当然嘛，好做的事情就轮不到，就是轮不到他做，可能别人早做光啊。那也不需要特别有这个很有理想的朋友来做这些难做的事。那当然，所以需要他们做的事，可能都是一些很困难的事情。那哪些事情很困难呢？例如说，你可能常常是要跟主流民意站在相反的方向的，例如说废除死刑，好，例如说可能其他，或者说你可能会冲击到既得利益者。例如说这个军公教年金改革，好，那这些都是一些很困难的事情。那当然，我们这些也是我们，例如说基于我们的价值，或例如说国家未来发展方向，我们觉得说必要，这个需要去做的。好，但是问题就是来了，那你常常你面对的可能是社会上大多数民意，这时候可能因为你走在社会的前端，那你还没有得到多数民意的支持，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那这个时候其实就是会面临到说，你可能需要有一些权衡的做法，你可能需要。那当然就是我们对于有人就是很直接的像就是非常正面迎战，像非常冲锋，就是当然我们是很敬佩。但是至于说例如说废除死刑这个议题来讲好了，我们知道现在这个在台湾上是一个普遍来讲主流民意很不支持的东西。那当然。你如果是正面迎战它，就是这个檄文喊得很大声，然后正面冲锋，这样是很可敬，没有错。但是像这次不分，可能就是不止一个党都有立委在这个事情委员参选人在这个事情上表态嘛。那当然固然正面冲锋是很值得令人敬佩，但是其实坦白讲，我自己也不会希望说这些很优秀的人才可能就这么快的折损。那所以就面临说，你可能需要在这个推动的过程中，你自己心里要有一把尺，要有去衡量说，我是不是我没有放弃我的理想，我没有放弃我的价值，我还是要推动它，但是是不是我是可能是一个迂回前进的方式，或者说一个比较折中的方式去
推动它，或者说改革分阶段一次一个目标这样子。例如说这样子，那我之前就一直在想这个问题，就是说到底我们在做一件事情，我们有一个目标，是说目标达成最重要，目标正义最重要，还是我们手段的正义最重要？就是这两个之间要怎么去抓？是说我事情最后有完成有达到，那 OK， 我前面做的事情就都有它的代价，都没问题了，还是说我不行，我一定要坚持住我的手段的非常的一丝不苟这样子，就是然后那最后有没有完成，其实不是最重要的事情。那之前我就一直在烦恼这个问题，但我后来觉得说，怎么了？为什么顾老师一直笑？好，但我后来就觉得说，这个其实很难。我们有就是定一个很明确的标准下来说，哦，大家就照这个方法走，其实不可能，其实不太可能。那一定是 case by case 来看。那所以当一个政治工作者，你要去做这些很困难的事情的时候，你就面临到你自己内心的这个时间过得快，好，面临到自己那个内心的考验，就是说我到底有没有背离我的初衷？那其实这个真的是外人很难去有一个明确的检验标准，所以就需要政治工作者自己的良心来去实时的检验，实时质问自己说，我这样做是不是 OK 的？我有没有背离我的理想？那例如说可能我刚才在讲废除，因为刚才在讲废除刑这件事情嘛。那如果这次有立委参选人，好，例如说我这次讲好，例如说苗博雅，他之前一直在推动这个嘛。那但是如果这次他没有把这个作为他参选主轴，那我觉得是件完全可以接受的事情。就是那我也不觉得说，因为其实像之前顾立雄选台北市长的时候，有他这个议题也是稍微有点回避，有人就说你这个背弃信仰，对你很失望。那对我来说，这是完全我可以理解、可以接受的事情，因为我觉得说你不一定不是做事情不是只有一条路，你有其他方法。那但是问题说这个线就是像我刚刚讲，它就很模糊，你到底退一步可能是妥协，那你退到几步的时候，可能就变成你什么都不是了。那所以这个东西就需要。我觉得还是所以我今天就想讲，我希望说，因为其实现在的第三势力，大家要投入这个国会里面，都是有很多百废待举需要我们去改革，那过程中一定艰辛重重，那我就希望就是我自己是期许这些就是投身改革朋友们可以就是莫忘初衷这样。好，那时间有点限，我最后讲一下好了，就是那说因为我这段其实我只回应到一个提纲，那我另外再讲一个是说，我其实未来台湾社会需要怎么样的政治新生态，要如何去实践？我觉得说，其实我们是看到从过去几年来的很多的社会争议，到现在一直到今天的这个刚才讲亚投行，那其实都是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我觉得是一个权力过度集中的问题，包括我们在讲行政权滥权，包括我们在讲黑箱。那其实都是因为权力过度被集中，把持在少数人手上，所以才会有所谓的这个只听党意不听民意这件事情。那我觉得未来台湾整个要走的方向，应该要朝向那透明不用讲，那应该要朝向一个权力不仅就是要再平衡，不仅是这个权力分立要重新被建构，同时应该是要往更稀释的方向去。因为过去就是因为这些权力很集中在少数人手上，然后常常被垄断，那就是他们的。也不一定说他是独断独行，但是他们判断总是会有失准的时候，那导致很多社会上的像其他人没有决定权的，他被冲击到。那所以未来应该是要把这些权利尽可能的稀释，同时让更多人进来参与。那包括不管是说选罢法、公投法等等的补正，其实都是在这个方向。那我也希望是说未来就是的改革，因为台湾其实过去改革常常受限于当下的那个时空环境的限制，大家常常为自己利益，像过去可能。李登辉他跟国民党这个内部的矛盾，所以他的改革方向在当下就是强化往总统扩权这个地方走。那可能我们看到朱一伦在讲内阁制，蔡英文就不要，可能还有他们自己的考量。对，那我希望未来不仅是说往一个权力更扩大参与、更稀释的方向，同时也是说未来的立法委员可以勇于的不畏惧冲击到自己利益去推动改革，那才能让台湾不会只是。每次都在当下就是走一步算一步，走一算一步，才能真正把那个时程拉远。这样，好，谢谢大家。谢谢吴峥总召他提出了这个我们参政的不容易的
要掌握这个初衷啊，也要掌握这个时空环境啊，这是一个很难的一个政治方面的一些判断啊。那么他当然期待未来的这些国会议员能够有这方面的这个明智的一些选择了那